岩壁超人，岩壁超人伫东南西北飞甲光复车站，面乌乌，手乌乌，一吐一吐的汗水，一暝一暝的烂土。923光复乡做大水，大路小路变水路，动车机车变成饮水车，家厝仔爬去厝尾顶，楼仔厝走去二楼厂，比风水免受。毋过，济济阮的心肝，互拆者落腹，流落来规身躯重重的乌烧烧。岩壁超人派着三条，双脚软落骨糜，面乌乌，手乌乌，一粒一粒的猪鼻，一下一下安打马太鞍的囡仔。